鼻是寒凉的，冬天多吃了伤身体。蒸一盏冰糖雪梨盅，滋润又养生，尤其适合缓解北方的暖气燥。雪梨表面用盐搓洗干净，这梨皮啊有清热降火之效，千万别削了它。切掉顶盖，用勺子把梨核挖出来，但不要挖空。咱用这梨参啊当个小碗，加入红枣、枸杞、老冰糖，还可以放点川贝。对着干燥上火的咳嗽特别有效，加点清水，再盖上小帽子，蒸锅上气，隔水蒸半个小时，清甜营养，学会了做给家人喝。